每天拿脑袋撞树12000次，冒着脑震荡的风险，天天游荡于病人之间。这就是啄木鸟，一种被误解了很久的动物。啄木鸟一直属于一个非常庞大的家族，全世界共有217种啄木鸟，其中国内有29种。小学时候的课文里我们学到，它是森林里的医生，会专门吃树皮下的害虫。这既对也不对，并不是所有的啄木鸟都以昆虫为食，至少在国内的29个品种里面都是以昆虫为食。在我小的时候，每天7点被拎起来，迷迷糊糊的听见外面除了捉井搬救在咕咕咕，就是啄木鸟偶尔打洞的声音。现在已经不在之前那个小区住了，也很少能够听到以前的声音。大多数啄木鸟呢都是森林医生，但是有医生就肯定有用意。就比如现在流传最广的视频里，像挖洞一样给树治病的，这其实就是北美黑啄木鸟。它们和象牙嘴啄木鸟非常像，曾一度给动物学家制造了不少难题，二者远看很难分辨。但为什么说曾经呢？因为象牙啄木鸟现在已经灭绝了，仅剩北美黑啄木鸟。而他们这么做的目的是为了给自己准备一个储藏橡果的仓库，用于过冬。所有啄木鸟都是留鸟，不会迁徙，但仔细看就能发现，其实这棵树已经枯死了。而且北美黑啄木鸟也会在枯死的树上挖洞筑巢，用于繁殖。其他的部分啄木鸟也会这样，属于啄木鸟家族的优良传统。但他们并不会对健康还活着的树木下手，他们可以分辨哪些树木已经死亡。有些时候蛇就会藏进这些洞里面，不知情的其他啄木鸟在门口一顿咆哮。怎么样，是不是很像专挑周六日早晨装修的邻居？如此一顿叮叮咣咣，不论是为了求偶还是在觅食，要是吵醒了这位脾气不好的住客，不出意外的话，接下来就要出点意外了。还有密集终结者一号橡树啄木鸟，他们也会储藏橡树果实，但他们储藏的方式实在是过于恐怖。橡树啄木鸟会在树干上啄出来非常多的洞，每一个洞都会塞一颗橡树果实，这么做是为了避免梅花鹿和松鼠对自己过冬的粮食图谋不轨，并且还会定期检查，坏掉的就扔掉，好的留下来。当然啄木鸟也懂得可持续的竭泽而渔，他们也会挑好一点的扔掉，扔在地上让这些橡果生根发芽，长出新的橡树。如果橡果缩水了，橡树啄木鸟还会给它换一个洞，保证每颗橡果都严丝合缝。它们下手呢也非常有分寸的，这么多洞每一个的深度都会恰到好处，并不会伤及树木的根本。这些橡树会像没事人一样继续生长。密集终结者有一号就有二号，我们的二号选手呢就是西枝啄木鸟。这种啄木鸟它们打洞并不是为了找虫子，而是专门用来吸取树枝果腹。当然它们也会吃虫子，但都是在空中捕捉。它们打出来的洞呢也非常规则，一般都是整齐而稠密的。这是因为树木在受伤之后会分泌树脂来封住伤口，这时候再啄开树脂不如在旁边直接开个洞方便，于是就形成了密密麻麻的一排。之前我们介绍过，全世界一共有217种啄木鸟，它们大多数都在尽职尽责地履行自己森林医生的职责。一对啄木鸟在一个冬天就能吃掉 1.33 平方公里内 90% 的棘丁虫。我们既不能因为某几只异类一样的啄木鸟就直接否定整个啄木鸟种群，并且整个烈形目里还有许许多多超出一般人认知的啄木鸟。我们接着看眼前这个像是麻雀的鸟，它也是啄木鸟，你相信吗？这是啄木鸟科里的棕啄木鸟和棘啄木鸟，其中棘啄木鸟的一个亚种在国内有分布，不是那么像传统啄木鸟的也有，比如蚁猎。啄木鸟科蚁猎属，它们非常喜欢吃蚂蚁，甚至还进化出了一个像食蚁兽一样的舌头，专门用来舔食蚂蚁。蚁猎有一个特点，它们在受到威胁的时候会把舌头像蛇一样扭动，或者说它们会依靠学舌来吓跑敌人，因此民间也会叫它们歪脖。不过蚁猎就是候鸟了，它们会迁徙过冬。此外在遥远的非洲还有一种叫响蜜猎，它们中的一部分会和当地居民达成一致，带着居民寻找蜜蜂的老巢，三七分成。除了它们以外还有一些最大吃四方的，比如这只像是犀鸟的巨嘴鸟，也属于啄木鸟目，反而长得像啄木鸟的代胜，身上有异香的代胜才属于正经的犀鸟目。有机会的一定要闻一下代胜，听说闻它能延年益寿，身上的异香闻一次就终身难忘。闻过的观众老爷们别忘了点个赞。由此我们可以看出来，烈形目啄木鸟科这个大家族并不是一只或者几只鸟就能代表，它们是一个相当庞大的家族，每个家族里还会细分到各个品种。纵然是会啄树的那些啄木鸟，里面也难免会出现一些用意，对着高楼大厦或者是锅盖下想从里面弄出点吃的出来，但这并不能代表所有啄木鸟都会这样，绝大部分的啄木鸟们还得坚守自己森林医生的岗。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各位观众老爷们对啄木鸟有什么看法，欢迎留言，我们下期再见。